台立委担心大陆中断对台让利将重创台独，大陆会走出这一步吗？观众朋友、网友朋友，大家好，我是付先生。近日，中国大陆发布了最新版的台湾问题白皮书，其中最大的变化是提及台独3说字。岛内专家认为，自佩洛西窜访以后，大陆对台政策将由促统为主，改为促统和防独并举。一些台湾立委开始担心大陆会停止执行 ECFA。ECFA 指的是海峡两岸经济合作框架协议，被认为是带有大陆对台让利性质的经贸协议。ECFA 已经到期，中国大陆没有与台湾地区当局续签，因此是否中断 ECFA 只在一念之间。台湾民众党的立委张其禄近日认为，大陆一旦决定中断 ECFA， 将重创台独大本营高雄、屏东一带的经济，呼吁民进党当局正视危机，应协助产业界民众及早应相关对策。张其禄认为，大陆对台施压不只是军演，还在经济层面连出重拳，包括去年禁止台湾的凤梨、释迦输入，到今年禁止石斑鱼、白带鱼和食品输入。但是农业产品仍然只占台湾地区与大陆贸易额的一小部分，接下来可能会出现限制钢铁、水泥、塑胶原料及油品等产品，而这将沉重打击台独票仓高雄、屏东一带的产业。在这里我们要说明一点，不是所有的两岸经贸交往都是大陆对台让利，主流还是两岸互利。台湾对大陆有巨额的贸易顺差，大陆对美国也有巨额的贸易顺差，而大陆出口排名靠前的企业有不少来自台湾地区，所以 ECFA 的本质是大陆与台湾产业融合互利，一起挣美国人的钱。当然，中国大陆的确在 ECFA 项目里涉及了不少的对台让利项目，对台湾民众冲击最大的可能就是农业和一些基础工业产品。中国大陆会通过中断 ECFA 来对台施压吗？这还有待观察。首先，中国大陆需要评估中断一项对台让利对大陆经济的影响有多大。两岸的产业链已经高度融合，并不是所有的合作都是大陆单方面让利，而大陆企业需要与台湾企业密切合作。在这种情况下，我们就没必要主动停止 ECFA。其次，要评估终止 ECFA是否真的能够打击台独。目前来看，农业和低端的制造业更能打击民进党的支持率，但是也要具体案例具体分析。如果停止进口一项台湾地区的产品，最终只是伤害普通的台湾企业和民众的利益，那么就没有必要执行，因为不存在穷台战略。最后还要考虑停止对台让利是否会影响到两岸的经济融合发展的大局。中国大陆的确需要打击台独，同时也要加深两岸经贸的融合发展。总体来看，中国大陆需要考虑惩罚台独，但是更需要考虑发展。海峡两岸的经济合作框架协议是否长期执行，取决于台海局势的发展，也要服务于统一之后的经济布局。更可能的情况是，大陆会长期执行对大陆有利的部分，逐渐取消单方面对台让利的部分。解决台湾问题的主动权在大陆这一边， ECFA 在未来可能会变成惩罚台独的工具，用发展的眼光解决统一问题，才是最符合两岸人民利益的。好，今天的评述就到这里，谢谢大家收看，我们下期再见。